Hello， 大家好。我喜欢小米手机的原因呢，是小米手机是目前为数不多的厂家，它官方提供解锁工具，允许用户自己解锁手机，并且呢，提供官方的刷机工具和刷机包给用户，我们可以非常方便的刷机，想刷什么系统就刷什么系统，非常的自由。你可以用官方的线刷工具，把国行的小米手机刷成国际版的系统，是给外国人用的手机系统，可以与国际接轨，自带全套谷歌框架和谷歌应用，一步到位，使用体验非常棒。国际版的MIUI 系统是给外国人用的，更加的纯净，更加安全，可以放心大胆的看喜欢的小姐姐的精彩的才艺表演了，并且呢，感觉手机的待机时间也比之前更长了。还有国际版的系统，它原生支持谷歌语音助手，只要说 OK Google 就能唤醒手机。它支持跟你用中文对话或者用英文对话，用它来练习英语口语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我的英语口语更加突飞猛进了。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如何将国行的小米手机刷机刷成国际版的MIUI 系统。OK， 那到我的手机上去看一下吧。Let's go。 OK 欢迎来到我的小米手机。首先呢，我们需要在我们的小米手机里面插入 SIM 卡，就是你的手机要装一个手机卡，手机 SIM 卡装在那个手机里面。然后呢，并且呢可以上网的一个手机 SIM 卡。然后呢，我们需要点开这边的任务栏，我们需要在任务栏里面把这个 WiFi 关闭，也就是说确保我们的手机要用我们的手机流量进行一个上网。所以说我们先暂时把这个 WiFi 这个小扇子先把它关闭掉。小扇子关闭掉了以后呢，这个时候的话呢，那个手机上网的话就切换到了我的手机流量。看到吗？右上角就出现了这个5G， 因为我这边5G 的信号就出现了5G。如果说你这边没有5G 信号的话，这边会出现一个4G。确保你的手机的话，现在已经是用你的手机 SIM 卡进行一个流量的一个上网。OK， 这一步很关键，必须要把那个 WiFi 关闭。关闭 WiFi 以后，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需要打开这个设置，需要进入那个设置里面打开那个开发者模式。打开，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设置。好，进入设置以后呢，我们点击这边我的设备，这边有一个我的设备，点击我的设备，点击我的设备，点击我的设备进去以后呢，这些就是设备的一些参数。我们把这个往下拉，拉到这边有一个全部参数，这边有一个全部参数与信息，再点进去，点进去以后呢，然后我们这边就往下拉一点，这边就有一个MIUI的一个版本。这个时候的话，就连续单击这个MIUI版本，它就会有给你提示。单击到那个第7步的时候，它就会提示你打开了这个那个手机的一个开发者模式。我们点击这边1、2、3、4、5、6、7，好，你看您现在处于开发者模式。好，现在的话呢，我们手机就打开了那个开发者模式了。打开了开发者模式以后呢，我们返回到我们的返回到我们的主菜单。然后呢，主菜单以后呢，我们往下拉到下面，这边有一个更多设置，这边有个更多设置，点开这边的一个更多设置，进去以后，我们继续往下拉到最底下。就这个时候的话，就出现了一个开发者选项。我们点开这个开发者选项，点进去以后呢，我们需要对我们的那个手机进行那个跟我们小米账号进行一个捆绑。我们往下拉一点，在这边你看到有一个设备解锁状态。这个时候的话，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设备解锁状态这个菜单，点进去以后，这个时候的话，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些那个信息，辅助的一些信息，你可以看一下这边的信息，然后点击一下这边的一个绑定账号和设备。如果说你的小米手机之前已经登录过，小米手机之前已经登录了你的小米账号的话，你点击一下这个绑定账号与设备的话，它这边就会给你一个提示，说已将你的手机绑定了你的账号。但是如果说你的小米手机之前还没有登录小米账号的话，你点了一下这个按钮，绑定账号和设备，点这个按钮以后呢，它会要求你用你的小米账号登录这台手机。登录这台手机好了以后，就能将这台手机跟你的小米账号进行一个绑定。因为我之前已经登录过了这个小米账号了，所以我点击这个按钮的话，直接点它一下，它就直接会给我一个提示，说你已绑定你的手机。我们返回看一下，返回到桌面，我这边有张图片，我截了一张图，就是如果你已经登录了你的小米账号的话，你点击一下这个按钮以后呢，点击了以后呢，这边会有一个提示的，绑定成功，您的账号已与该设备绑定，就会有这样一个提示语给你，说明你的手机已经绑定成功了。然后绑定成功了以后的话呢，很关键的一点，你必须要等待7天，等待7天以后才能去解锁你的手机，否则的话是解锁不了的。我们再返回到这边的一个设置，我们再回到这边更多设置，然后呢，我们再往下拉。回到这边开发者模式，开发者选项，点进去以后，我们再回到这边的一个菜单，设备解锁状态，点进去。如果说你之前已经点过了这个按钮，绑定账号和设备，不要去重复点。如果说你过了3天以后，你再去点这个绑定账号和设备的话，你的那个计时会被重新计时，也就是说3天就白等了，也就是说接下来还会继续让你等7天。所以说你不要急着去点这个绑定账号和设备，过了3天以后再去点，或者过了4天以后再去点这个按钮，否则的话你之前的等待就白等待了。
了，就是你之前等待的时间全部会被清空，然后呢，让你继续再等待7天，这个就非常麻烦了。所以说这个按钮一旦点了它一次以后，这边显示已经绑定了以后，不要再去重复点这个绑定了。点了以后，你的之前的等待会被清空，它会要求你再继续等待7天，这样就不划算了。OK， 因为我这边已经点过了，所以说我这次就不点了。我接下来的话呢，就给大家去演示怎么样去解锁这个手机。我们先看一下，我们接下来呢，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返回，因为我已经绑定过了，这边我那个按钮我就不点了。再往下的话，这边有一个 USB 调试，我建议大家把这个 USB 调试这个按钮的话，把它打开，这样的话呢，后续你刷机的时候的话呢，会更加稳定一点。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呢，就把这个 USB 调试进行一个打开，这边会有一些提示的信息，我们等待几秒钟，然后点击这边的一个确定，把这边勾打上，点击确定就可以了。OK， 然后我们这边把这边的勾打上以后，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确定，这样的话呢 USB 调试模式也已经打开了。好，那接下来万事俱备，我们接下来的话呢，就将我们的手机连接我们的那个电脑，进行一个做相应的一个解锁的一个操作。当然在解锁之前呢，我们需要在电脑端需要去下载一个解锁软件，就是这个解锁软件，解锁小米手机。我会把这个解锁软件的下载地址放在这个视频的下方，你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那个链接去打开这个小米官方的一个解锁小米手机的这样一个官方的一个应用。我们需要去下载这个官方解锁应用，然后去解锁我们的手机。就是点击这边的一个这个网址我会放在视频下方的那个描述栏里面。OK， 然后我们点击这边的立即解锁，点它一下，点击立即解锁，点了以后呢，这边有一个解锁工具的一个下载，点它以后呢，就能下载这个解锁工具了。因为我之前已经下载过了，所以说呢，我现在就不再下载了。好，然后我们返回到这边的一个我的文件夹，可以看到我已经下载好了这个解锁，叫 Mi Flash Unlock 这个下载的解锁工具。下载好了以后呢，我们点击这边的右键菜单，然后呢把它解压缩一下，解压缩我们到我们的那个文件夹里面，点它一下这边，然后呢就解压缩这样一个解锁工具。好，解压缩好了以后呢，我们回到这个文件夹已经在这边了，然后我们双击这个文件夹进去以后，我们需要双击这边的一个 Mi Flash Unlock 这样一个应用，就是用来解锁我们的小米手机的。我们双击打开这个 Mi Flash 应用，然后呢登录我们的小米账号。看到这边的话，你可以登录小米账号，就是登录小米账号以后才能去解锁的。登录方式呢有2种，可以看到这边有一种就是手机短信登录验证和用小米的账号和密码进行一个登录，2种方式都是可以的。如果说你之前小米账号是捆绑了你的手机号的话，那你就点击手机短信登录，点击这边手机短信登录，然后呢输入你的手机号码，然后它会发送一个验证码到你的手机上面，然后呢你就能登录进行一个解锁了。好，现在的话呢，我就用我的那个手机号码进行登录，然后呢获取验证码进行登录这个解锁软件，然后我这边点击获取验证码，点击一下。好，现在我输入我的那个验证码。好，输入验证码以后呢，点击这边的一个立即登录，这边的话就可以登录这个解锁软件了。然后这边的话要点击同意，这边点击同意。好，点击了同意以后，这边是一个提示解锁须知。然后好，现在接下来呢是这边提示我们的手机需要进入好。看到这边它有个提示，当前未连接手机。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需要请在手机关机状态下按电源键加上音量减键进入 Fast Boot 模式。那其实呢，我们现在这个手机是开机的，那其实我们在开机状态下其实也是可以的，我们只要长按电源键和音量减键，长按电源键和音量减键，长按按住，它自动的会那个手机会进入一个 Fast Boot 模式，我们按住不要动。长按不要动，一直这样按住，音量减键和那个电源键一直按住。好，现在这边提示手机已经进入那个 Fast Boot 的一个模式了。那进入 Fast Boot 模式以后呢，我们接下来就把我们的手机连接我们的那个电脑，我们连接一下，把手机连接电脑。连接好了以后的话呢，这边这个解锁的按钮就会变成可用了。刚才的话没连接它就不能用。该设备解锁时会清除用户数据，也就是说你的手机的数据会被全部清空。所以说你在解锁之前，你先要备份你手机里面的那些资料，备份好了以后再做解锁，否则的话你的手机里面资料全部会被清空的。OK， 那我就点击这边的一个解锁按钮，点它一下，我们进行一个解锁。然后这边呢，解锁的时候呢，会清空手机所有的数据，是否解锁手机，我们这边点击确认解锁，点它一下确认。然后呢，它又来第2个提示，什么解锁什么第三方短信什么息费什么，我们这边再点击一下确认解锁，点它一下。好，这个时候的话，它就告诉你一个解锁的一个进程了。我们看一下现在能不能解锁，因为我等了差不多已经有7天了，但是我不确定可能还差几个小时。如果差几个小时的话，它就会你看。您的账号与设备的绑定时间太短，请5小时后再试。也就是说，我已经绑定7天了，现在就差5小时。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耐心等待，我需要再等个5小时就能那个满足7天的一个要求了。现在还剩下5小时，那5小时之后我再来一遍，就是给这个手机进行一个解锁，应该就可以解锁成功了。我们需要耐心的等待，一会儿再见。OK。
好了，现在足足又等了5个小时，然后呢，这个时候的话又长按，再接着长按音量下键和电源键，保持长按，让它进入 Fast Boot 模式。现在我的手机上面显示 Fast Boot， 我们再继续连接，把我们的手机连接我们的电脑这一次应该是肯定能解锁了。现在已经等足5个小时了，已经完全满足7天的这样一个等待期了。好，现在手机已经跟那个电脑进行连接了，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呢，进行一个解锁这次连接好，然后我们点击这个解锁。这次解锁肯定能成功了，确认解锁，稍等片刻，几秒钟倒计时。好，确认解锁，再稍等5秒钟。好，再点击确认解锁，这次的话肯定能成功了。之前的话是还有5个小时，现在已经是又等了5个小时了，这一次肯定能成功了。80、85、90、99，解锁成功，看到吗？这边就显示解锁成功了。然后我们看到这个手机的话，现在已经重启了，手机这边已经重启了。手机已经重启了以后的话，就恢复了出厂设置。然后这个手机的话，就已经完成了解锁，上面会有一个解锁的按钮。这边可以看到，这边一把锁已经打开了。这个锁打开的状态，说明这个手机已经解锁了。然后接下来它就开机进入那个手机，开机进入那个系统以后的话，我们就可以去那个小米国际的那个网站上面去下载那个刷机工具和下载那个国际版的那个小米的那个固件，然后我们把它刷入到这台手机里面，就可以完成小米刷入那个国际版的那个固件了。 OK， 那接下来的话，我们继续去那个小米国际版去看一下。OK 欢迎来到我的电脑。首先呢，我们要打开这个小米国际版的那个网站。这个网站的话呢，这个网址在这里。然后呢，我会把这个网站的网址放在这个视频下方的描述栏里面，就是小米国际版的官方的下载固件和下载刷机工具的一个网站。然后打开这个网站呢，你必须要打开你的电脑的全局的科学上网。如果说你打开的不是全局的科学上网的话，这个网址你可能是打不开的。所以说你的电脑必须要开启全局的科学上网，你才能打开这个小米国际版的固件的下载的那个网站和那个刷机工具的那个网站，就是这个网站，你才能去打开这个网站，否则的话你是打不开的，必须要打开全局的科学上网。OK， 然后我会把这个网址放在这个视频下方的描述栏里面。OK， 然后呢，我们打开这个网址以后呢，网站以后呢，然后我们要点击这边的 Fast Boot 这里 Fast Boot Update， 点它一下，点击这个按钮 Fast Boot Update， 这样的话呢就进入那个刷机工具和刷机包的下载的一个网页了。我们点击这边 MIUI Room Flashing Tool 这个就是刷机工具。然后呢，大概在 66.7 兆左右，这个刷机工具在 66.7 兆左右。点击这边的一个下载，因为我已经下载过了，所以说我这里就不再重复下载了。你点击这边下载就可以了。然后你的下载那个刷机包的话呢，下面有很多刷机包，我看了有几百个刷机包。这个的话呢，你要基于你这边的那个手机的型号，要认真寻找，去查找这边你对应的那个手机型号，不要找错了，就是你这边一定要认真的一个个去看，去找到你的。基本上现在市面上的小米手机的，包括红米呀、小红米的手机啊、小米的那个数字系列手机啊，上面那些刷机包都有。然后我们这边的话，你们可以看一下小米10这边就有了。因为我现在给大家做演示的是小米10 Pro， 那我们继续往下找，要耐心一点，你要耐心一点去找，因为上面的那个型号比较多，你必须要找对你对应的那个型号。你看这边是小米11已经有了，然后小米10，这边是小米10还没到小米10 Pro。好，你看到小米10 Pro 已经出现了，这个是小米10 Pro 的一个欧洲版。小米10 Pro EEA 的话代表的是欧洲版，然后我们再看小米10还有没有其他的版本。小米10我知道这边还有一个小米10的一个国际版，看到小米10 Pro Latest Global Stable Version， 这个就是最新的一个全球版，就是那个国际版的那个最新的一个固件。把鼠标放上去就可以点击这边下载，点击这边就可以下载了，点它一下就可以进行一个下载。因为我之前已经下载过了，所以说呢我这边就不再重复下载了。这边因为我今天下载过了，如果你这边的话也要找到对应的那个版本，然后点一下这边的下载。一般的话这个刷机固件大概在4到5个 G 左右。当然这边的话你看到有不同的手机的话，它版本有各种，有那个俄罗斯版，我们这边的话我给大家也看一下这边，比如像这个红米9，你看有全球版，这个 RU 的话就是俄罗斯版， EEA 的话就是欧洲版，你可以看一下还有什么其他的一些版本。 ID 的话就是印度版，有各种不同的版本。最新的型号的话应该版本会多一点，因为我这个小米10的话是比较旧的一个版本了，所以说目前能下载的就是一个全球版和一个欧洲版。你这边型号新一点的话，你这边可能版本可以下载的版本更多。因为我这边用的是全球版，我觉得全球版的话用下来我觉得也挺好的，挺好用的一个版本。OK， 那这边呢我已经下载过了，我这里就不再重复下载了。
然后呢，我们到我的那个文件夹已经下载好了。你看这边我已经下载好了2个文件包。第一个这个呢是刷机工具，然后这个呢是那个固件，就是我们要刷的那个小米手机国际版的那个系统。然后呢，我们这边先解压缩一下这2个文件包。我们先解压缩Mi Flash， 这个是用来刷机的工具，你需要去解压缩。它是这个 RAR 的一个文件夹，然后呢是一个压缩包。你只要安装一个解压缩的工具，比如像 Chizip 啊或者 WinRAR 都可以。安装好了以后的话，你就可以去解压缩那个文件包了。好，这个你解压缩好了，然后这边这个刷机工具的话，你也需要解压缩一下。我建议你安装一个 Chizip， 我一般用的就是这个 Chizip 来进行一个解压的，这个是免费的一个解压缩的一个工具，你可以网上搜一下叫 Chizip。然后呢，右键用鼠标右键它，然后呢点击这边 Chizip， 然后呢提取到这个文件夹，点击这边的一个提取到。这个解压缩的话呢，根据你电脑的配置的好坏，你可以需要耐心等待它解压缩完毕。OK 现在它已经解压缩完毕了，就是出来是这样一个文件夹。然后呢，我们双击进入这个文件夹，然后呢还要对它进行再一次解压缩，就是解压缩了一次以后呢，我们还要对它进行一个2次解压缩。再鼠标选中它，点一下鼠标右键，然后呢这边点击 Chizip， 再次解压缩它一下，提取到，点击这边提取到这个文件夹，提取到。好，这次解压缩呢比之前那一次解压缩会稍微快一点，看到现在的话比之前快一点。OK 第2次解压缩完毕，然后解压缩完毕以后呢，就有出现这个文件夹，让我们需要把这个再双击进入这个解压缩出来这个文件，双击进去以后呢，看到这边又有里面一个文件夹，这个文件夹呢，它的文件夹的名字呢会稍微短那么一点点。那我们再双击进去看一下，这个时候的话，里面这些文件的话就是刷机的那些固件了，这些文件了。那我们后退一下，再后退一下，我们再往上后退一步，把这个文件夹把它剪切出来，剪切一下，剪切到刚才我们的那个下载那个目录。为什么呢？因为它这个文件夹名字太长了，那么长的名字的话，在你刷机的时候会报错的，所以说我们需要把里面那个文件夹把它剪切出来，剪切到外面。然后我们剪切这边粘贴。好，这样的话呢，这个刷机包的话就已经在这里了。那么我们再双击进去看，这边的话就是它的一个刷机的一些文件了。那我们再回到下载这个，我们再回到这个文件夹目录，看到吗？这边就是那个装那个刷机工具、刷机包的那个文件夹，是名字会稍微短一点，不然的话名字太长，刷机的时候会出现问题的，会报错的。OK， 那接下来呢，我们再进入我们刚才那个Mi Flash 这边，就是那个刷机的那个工具，双击进入Mi Flash，这个就是刷机工具的。然后我们刷机工具，然后我们双击，然后点击这边Mi Flash 这个应用程序，双击它运行，然后这边点试。然后打开这个刷机工具，看到这个刷机工具也是比较简单的一个刷机工具。那我们接下来要做什么呢？我们需要给它安装一下这个驱动。你没有装驱动的话，你这个刷机可能会失败的。所以说，我们先点一下这上面那个菜单 Driver， 点它一下就出现这个请安装驱动。我们需要去安装一下这个驱动给我们这个电脑，点一下这边的一个安装，耐心的等待它安装驱动完毕。OK， 驱动已经安装完成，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确定。这样的话呢，驱动已经安装完成了。那我们这边点击这边的一个叉叉关闭。那接下来呢，我们需要将我们这个手机呢，让它进入 Fast Boot 模式，就是长按那个电源键和音量下键和那个电源键长按住不要放。按住那个音量下键和那个电源键一直按住不要放，它会出现截图，没问题的。你继续按住不要放。等到它出现那个 Fast Boot 那个2个字就可以了，看到现在 Fast Boot 这几个字已经出现了。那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将我们的那个手机进行跟电脑进行一个连接，进行一个刷机。OK， 跟我们的电脑进行一个连接。当然再次强调一下，刷机的话，它是把你的手机里面的所有的资料全部清空的，所以说你在刷机之前，你需要备份一下你手机里面的那些资料，确保你的资料都已经备份好了，然后再刷机，因为它会把你的资料全部进行清空的。OK， 这样的话呢，这个手机的话就跟我们的电脑进行一个连接了。连接好了以后，有一步很重要，不要忘记了，一定要在这边选择这里全部删除。这个按钮非常重要，一定要选择全部删除。如果说你这里不选的话，你刷机完成了以后，你的手机可能会导致你的手机那个变砖的啊，这一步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说你这边必须要把这一步全部删除这一步，一定要这个按钮一定要把它选上。如果不选上的话，就可能会导致你的手机变成了那个砖，所以说这步很重要的。OK 然后呢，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加载设备，看一下这边呢，点击这边的加载设备，看到这边的话，我们的设备就已经加载了。那接下来需要做什么呢？我们需要去选择，就是刚才我们那个选择刚才我们那个刷机包，把它选择那个文件夹选上去。我们点击这边的选择。
然后呢，我们那个刷机包的话是放在此电脑，然后呢是在下载文件夹，然后是这个短文件夹，这个文件夹的名字比较短的是这个，就是这个短的这个文件夹的名字，你不要选错了，选择这个短的，因为我们是把它剪切出来了，这个短的一个文件夹名里面，然后点击这边的一个确定。好，这样的话呢，那个文件夹那个刷机包已经选择好了，然后这边已经加载了设备，然后我们接下来就点击这边的刷机，然后呢，确保你这里再检查一下，这里是要全部删除，不要选择全部删除并 lock。如果说全部删除并 lock， 你这个不改的话，最终导致你可能会导致你的手机变成了板砖。所以说你这边确保你这边选择这个全部删除 ，OK， 选中这个，完成了以后，然后呢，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刷机，然后在刷机的过程当中呢，你确保你的手机不要去动它。然后跟你的那个电脑稳定的进行一个连接，就是你那个 USB 的一个线啊，就是那根 Type C 的根线，电脑那个线跟你的手机连接好了以后，把手机放在一边，你不要去动它，确保这个稳定的连接，然后呢不会断掉。那这样的话呢，确保你这个刷机的过程是相对来说比较稳定的。OK， 那这样的话呢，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刷机。好，这个时候你看到它这边就可以开始进行一个刷机了。这个时候的话，你需要耐心的等待在这边刷机完成。刷机完成了以后呢，这边可能会报错其实没问题的。其实它是刷机成功的。整个刷机过程的话，大概需要5分钟左右。所以说你需要5到10分钟吧，可能5到10分钟，你需要耐心的等待，不要去关掉这个。你刷机的过程当中，你不要去点这个叉关掉它，可能关掉它的话，也可能会导致你这个手机变成板砖。所以说你确保一定要耐心等待它到最后这边结果会出现，要么就出现会 success 就是成功，或者出现这边会出现一个 error， 就是 error 红色的字就 error 就报错。实际上这边报错的话是没问题的，报错它其实也是刷机成功的，所以说出现这边 error 的话也没问题的，你只要耐心的等待它这边会变成 success 或者变成了 error， 就说明刷机成功了。OK， 我们耐心的等待它刷机完成，估计大概需要5到10分钟。OK， 你可以看到现在这边已经报错了 error 报错，其实它是刷机成功了。然后你可以看到我这边手机的话，它已经是在重启了，说明它已经刷机完毕了。这边的话已经进度条在311，它说 error not catch 什么 error not catch checkpoint 什么 fast boot -s lock。Flash is not done。虽然说它是提示了这个，但实际上的话它是刷机成功的。OK， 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话它已经 error 了，那这个时候的话已经刷机成功了。那我们只要拔掉这边的一个跟电脑的连接线，拔掉以后，那接下来的话呢，只要等到它重启了以后，我们就是进入下一步，就是重启手机。第一次打开手机的话，就需要进入一个激活的一个状态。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激活这个国际版的那个小米手机的这样一个系统。OK， 小米国际版的系统我们已经开机进入那个系统的那个导航了，然后呢，我们就可以一步一步的去进入我们那个小米国际版的系统，给大家看一下。然后点击这边的一个下一步，点击这边下一步，然后呢，这边语言的话，你看它默认帮你选择的是英语，所以说我们这边要找一下最底下有一个中文啊，这边的话里面中文简体，你看这边有简体中文的，它国际版是有简体中文的，点击这边简体中文，然后点击这边的一个继续，然后这边的话地区呢，我们可以选择香港，然后呢点击这边的一个继续。OK， 然后这边需要同意一下这边的隐私政策，点击这边我同意，然后点击一下这边的继续。好，这个时候的话呢，需要让你去连接那个 WiFi。那连接 WiFi 的时候呢，这个时候的话呢，你的 WiFi 要能科学上网，你才能去激活这个你的这个刷的国际版的这个系统。所以说，如果说你的 WiFi 有软路由，然后呢你的 WiFi 已经是科学上网了，那你可以直接连接你的 WiFi， 然后呢就可以进入下一步的激活的过程。然后呢，但是如果说你没有那个科学上网的这样一个 WiFi 的话，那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有一步窍门，我们需要长按这边的一个电源键。我们需要长按这边的一个电源键，长按这边的电源键。好，长按电源键了以后呢，我们需要让手机进入一个飞行模式，点击这边的一个飞行模式。好，我们手机进入了飞行模式以后呢，我们就可以跳过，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跳过。好，这样的话呢，你就不用去那个联网激活你的这个手机了。待会儿你进入手机以后，你可以装一个 V2Ray 啊，装一个科学上网的那个 APP 啊，这样的话你再去那个联网去激活，这样是比较好的一个方法。否则的话，你必须要让你的那个软路由要用软路由，要用那个 WiFi 能科学上网才能去激活你的手机。所以说这是一个窍门。OK， 接下来的话呢，使用位置信息，我们这边可以根据你这边的使用习惯，可以把一个按钮就可以关闭掉，然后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接受。然后呢，这边我们锁屏密码指纹，我这边先跳过，这样的话呢，就可以跳过那个联网那个验证了。位置服务不要，发送诊断服要，智能更新，个性化广告那我就保持开着。用户体验关掉，
服务MIUI质量服务权限申请关闭，自动更新关闭。好，这样的话点击下一步。OK， 我们又使用经典桌面，点击继续。好，系统准备中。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进入那个系统了。OK， 设置完毕，然后点击这边的一个下一步。OK， 我们现在已经点击这边下一步，就是我们已经进入桌面了。可以看到这边进入桌面以后的话，现在它的桌面是非常简洁的。你可以看到，基本上没有其他的杂七杂八的那些应用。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话，谷歌，看到这边有谷歌文件夹，里面有所有的谷歌的配套的一些应用。你看谷歌的 YouTube、云端硬盘、YouTube Music、地图、Gmail、Google Meet、相册、新闻、日历、通讯录、Google One 播客，然后安全等等所有的，还有谷歌应用商店、谷歌助理，这个就是 OK Google 就可以进行一个互唤醒，你的手机通过那个 OK Google 这个关键词就可以唤醒了。然后这边的话，你看这边非常的精简，就这么几个应用图标，有 Netflix 已经装在里面了，就是那个 Netflix 已经预装在这个里面了。然后看到其他的 Facebook、亚马逊也已经是预装在这里面了，米 Store 还有 Game Center、小米 Community 这都是在里面的。然后这些是系统的一些工具，基本上没有其他的杂七杂八的一些应用安装，所以说谷歌全家桶都已经全部配齐，使用起来是非常非常的方便的一个功能。OK， 喜欢我的分享不要忘了点赞关注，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